走入命途空间，等到一切崩裂，就算爱的危险我们一起面对，来不及的防备，没听过的誓言，要我怎么学会爱的真的。走出零度空间，终于一切崩裂，就算爱的行雷，我却不会后悔，放下所有防备，一切都无所谓，走出黑暗世界，开始新的明天，新的明天。两个人一起是否只是得到一种安慰，挣脱过去然后忘记一切，没想到有天有些结局忽然全部改变，谁会抓住我的无力双臂，怎么会哭？